一個簡單美味嘅家常小菜。35g 乾冬菇浸軟，去蒂，每個切開4份，清洗乾淨備用。350g 白蘿蔔去皮，切2公分片，每片再切開4份。大火熱鑊，以下1湯匙油，油熱，煎香15g 薑絲20秒。白蘿蔔塊，兩面煎1分鐘。冬菇塊，30g 大蝦米，炒1分鐘。200ml 滾水，2粒草果，1個大八角，1片香葉，1茶匙丁香，湯匙蠔油，1湯匙生抽，1湯匙喼汁，2茶匙糖，炒勻，蓋好，轉細火煮30分鐘，中途反1湯匙米酒，15g 青蔥段，炒勻就做好啦。